穿越到2025，我重获新生。这一次，我要夺回属于我的一切。一起穿越过来的还有我的贴身侍卫和长侍嬷嬷。上一世我是喵国的荣华公主，因为恋爱脑发作，下嫁平民驸马顾廷琛。没成想他为了夺权篡位，与奸臣为伍，害死父亲，并逼我喝下毒酒。启禀公主，属下已查明，那顾廷琛在这儿已经娶了品如，入赘林氏集团成为总裁，现在湖南长沙府。哼，待本公主快马加鞭杀过去。公主别着急，在这儿可以乘坐南航的飞机直达，老奴这就去办理。你好，小哥哥，办理一下宠物进客舱，这有100两，不用找。这是宠物登记牌，请您拿好。公主，咱们先休息一下，吃个小点心，让老奴给您松松筋骨。公主驾到，闲人闪开。公主，您就舒服的睡一觉就到了。公主，咱们已经抵达。听闻那顾总裁与秘书在妙来登酒店888号房看财务报表呢。哼，此等渣男，歌以咏志。好你个顾廷琛，真是狗改不了吃屎，猫改不了偷腥，都带吧。